重庆谈判。日本投降后，蒋介石在1945年8月的14日、20日、23日分别向中共发出了三封万级电报，邀请毛泽东亲临陪都重庆，共同商讨目前各种重要问题。毛泽东、周恩来、王若飞8月28日从延安飞往重庆。1945年9月10日至15日，国共代表连续举行了四次正式会谈。尽管双方在国民大会及政治会议等问题上都做了一些让步，但在核心的军队和解放区政权问题上依然毫无进展。为避免和谈破裂，中共表现极大的克制和让步，在军事问题上表示以公平合理整编全国军队为原则，愿将军队缩编为24个师或至少20个师。经过43天谈判，10月10日，双方代表签订了政府与中共代表会谈纪要及双十协定。毛泽东于11日回到延安，17日在延安干部会上做关于重庆谈判的报告。重庆谈判是抗日战争胜利之后，中国共产党和中国国民党两党就中国未来的发展前途、建设大计在重庆进行的一次历史性会谈。重庆谈判及达成的双十协定，给中国人民带来了和平、民主、团结的希望和曙光。重庆谈判伊始，蒋介石认为毛泽东提出的要求太高，就想把毛泽东扣押下来，同时又担心美国、苏联不赞成以及其他方面的不利影响，最终采取了收勋李松的方针，授予毛泽东一枚抗战胜利勋章，并派郑芝龙、陈诚党委代表把毛泽东送回了延安。上百度 APP 搜索百年芳华，看秒懂百科系列短视频，一起学党史。